大家好，这里是乌鲁木齐市疾病预防控制中心，我是中心的健康教育科宋宁。现在是晚上7点，对于很多人来说，现在是晚饭时间，而对于疾控工作者来说，这是一个夜晚的开始。大家跟我一起去看一看疾控工作吧。这是我们中心的核酸检测实验室。这次我们向社会公布了乌鲁木齐本轮疫情来自同一源头，就是经过这个实验室的基因测序测出来的。我们现在来到的是乌鲁木齐市疾病预防控制中心的流行病学调查组的数据统筹组。第一时间，所有各部门检测出来的阳性检测人员的信息都会汇到我们这儿，然后我们对这些信息进行一个查重，然后最后推送出来最新的每一天新增的一些阳性检测这些人员，推送到旁边的流行病学调查组，赶赴现场进行详细的流行病学调查。现在是凌晨2点，夜已经很深了，可是我们看到我们流调组的工作人员还在紧张的工作中。现在有个紧急任务，按2级防护要求，然后进行准备。物资保障组、消杀组准备相应的物资和消杀用品。现在是凌晨的5点10分，我们今天凌晨2点钟送进去的一组紧急加样，现在实验室检测马上结束了，我们来等一下我们的实验结果。这一组的结果怎么样？全部阴性，全部阴性，全部好阴性。好消息啊！现在是凌晨的5点30分，疾控人就是每天这样，在这样繁忙的工作中间，夜以继日的工作者，迎来一个又一个的黎明。